我老公出轨了发廊的洗头妹，我不哭不闹，还假装蒙在鼓里，却设下了陷阱，让这两个贱人自相残杀。我真的不想干这个。这个渣男砸烂了情人的头，还要深情地握着情人的手。他跟我结婚这么多年，我可没发现他居然还是个情种。当初郑重刚来我爸公司上班时，身份还是个农村进城的打工仔。年轻时的我觉得身边的富家公子都太不稳重，于是千挑万选嫁给了一无所有的郑重，就是图他性格憨厚老实，能够真心的对我好，对我们这段婚姻保持忠诚。他靠着入赘到我家当上了经理，学人家穿西装打领带，豪宅豪车。在外人面前，他人模狗样是成功人士，可骨子里却改不了过去的习惯。他专喜欢去城中村最便宜的小发廊洗头。先生，洗头还是理发？洗头。他娶了我之后身家上亿，却花5块钱洗头而认识了风尘女梁晓霞，之后两人还如胶似漆。你怎么租了这么一个地方？图个便宜呗。这屋子里所有的家具都是房东的，就这沙发是我自己买的。3000多块钱呢，花光了我所有的积蓄。他听出了女人的弦外之音，当场就掏出3000块递给了她，也让女人彻底爱上了这个出手阔绰的大款。他开着我花钱买的车，带着洗头妹兜风，那次却意外地撞见了迎面而来的我。你放开我呀！你放开我！怎么？你他妈干嘛呀你？对不起啊，我老婆刚刚开车过去。真的？哎，你说如果他看见我跟你在一块儿会怎么样啊？我永远也不会让他看到的。就是那次我看到了他们在一起，却假装没看见，开车呼啸而过。随后的几天，我悄悄地跟踪，发现丈夫放着我们的豪宅不住，却每天都跑去梁晓霞的破平房里忆苦思甜。晚上我故意跟丈夫聊起了公司的事，让他意识到他能有今天的地位，其实靠的全是我爸。我还是得要说说他。算了吧，他会在董事会上说我的。你不要老是在意爸爸跟你说的话，他没有别的意思的。从底层爬上来的丈夫是个聪明人，他立刻意识到了危机，当机立断便去找梁晓霞摊牌。个十百千跌出了20万给你的，想甩了我啦？咱们俩以后就别再见面了，这个算是补偿你的损失。嗨，哼，你这不都给钱了吗？再说我有什么损失啊？是吧？我想了很久，不知道怎么该跟你说。没事儿，我都明白。真没事儿？真没事儿。我和丈夫都天真的以为这段插曲终于告一段落。接下来的3个月里，我们仿佛又恢复到刚结婚时的甜蜜。然而，这样宁静的日子很快就被梁晓霞的再次出现打破。谁都没想到，她拿着郑重给的20万，居然跑到我们小区里来开店。小朋友，哟，长得可真可爱呀！你们住这楼上吗？哎，这个店就是我开的，以后有空的话就过来坐坐吧。我叫梁晓霞，你呢？我姓冯，这是我老公。你好。你好。丈夫躲避着梁晓霞炽热的眼神，他们俩拿我当傻子，以为我什么都不知道。而更过分的是，还跑去地库里幽会。我什么都不想干，你别害怕呀。我就是想跟你在一起，你给我的钱我全花在这美甲店上，现在除了你，我又什么都没有。此刻我就躲在他们身后，听着他们的对话，心都在滴血。我其实并没有多爱这个男人，我只是接受不了自己千挑万选的老实丈夫，如今却和一个洗头妹合起伙来耍我。那一刻，我发誓要报复，我要让他们俩都付出最可怕的代价。我计划的第一步就是拿出锋利的剪刀，把我那辆100万豪车划烂，然后全车都泼上红油漆。负责地库的保安知道我在划我自己的车，当时并没有声张，而我一桶油漆泼在了车上，随后便开始了表演。我凄惨的叫声很快引来了小区群众的围观，而在楼上的丈夫也赶了过来。他看到围观群众里居然有梁晓霞，猜到这件事8成就是他对我的报复。心虚的他也只有把满腔的怒火发泄到保安身上。连辆车都看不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就完了，你要负全责。这么贵的车你赔得起吗你？这个叫刘奋斗的保安，刚才明明看到是我自己划的车，却宁愿挨骂也要替我隐瞒。其实刚才我就猜得出来，他一定能为我所用。而一切果然按照我计划的那样，郑重和梁晓霞这对狗男女也因为这件事发生了猜忌和争吵。丈夫认定是梁晓霞想破坏他的美好生活，而此时梁晓霞有口难辩，想到不如就借此机会来威胁男人，于是索性便认了下来。听着，
离他远点，不去害他。随后，我故意去了梁晓霞的美甲店，装成傻白甜一样的接近她。从她脖子上的淤青，我便猜出她和那个渣男一定发生了激烈的争吵。这年头啊，好男人真的越来越少。你有男朋友了吗？这个不太好说，就算有吧。他脸上得意的表情彻底把我激怒。我知道要想把他击垮，接下来还需要再加把劲。于是我找到了上次替我隐瞒的保安。待会我到花房时，你把这些泼下去。那我不能白干。开个价吧。1000。这个傻子差点没把我逗笑，1000块都不够我做一次指甲。可想到他1个月工资才800块，想来也有情可原。这点钱你还数啊？我不相信你。区区1000块就雇了个肯替我出力的傻子。随后我在花房里使了个眼色，他一桶油漆泼了下来，然后迅速地换回保安的衣服，没有引起任何人的怀疑。先生，你们没事吧？上次是车，这次是花房。丈夫果然认定所有的事都是梁晓霞做的，他生怕被我知道他干的那点丑事，失去现在所拥有的一切，于是再次找到了梁晓霞质问。有本事，一切都冲着我来。我就是冲着你来的。随后我把私家侦探拍到的照片悄悄丢进我们的信箱，而丈夫看到他和梁晓霞的亲密照，当时被吓得手脚冰冷。我知道要让这个男人崩溃还差最后一把火，于是我再次找到了那个小保安。再帮我干一次，钱你不用担心，我会加给你的。他咬咬牙开出了2000块的价码，我强忍住笑，当场答应下来。谁知他好像看出了我眼中的轻蔑，竟大胆地走进了我家。你想干嘛？我要喝咖啡，你能为我煮一杯吗？他感受到了我眼神中的轻蔑和羞辱，所以为了找回自尊，故意让我煮咖啡给他，然后学着有钱人那样享受着我亲手为他煮的咖啡。而当他得知这次我要他用油漆泼我时，提出的要求便更加过分。你得换件衣服，为什么？这件不好看。看到没？这些所谓的底层，平日里唯唯诺诺，但是一旦让他们觉得能够拿捏你，他们就会毫不客气地羞辱你来报复。小保安故意让我当着他的面换衣服，也让我高高在上的自尊掉了一地。可是没办法，接下来的计划我只能靠他。我们得要快一点了，没时间了。你怎么了？你放心好了，我不会少你1分钱的。既然你有数钱，你就给我出去！我最受不了你在我面前数钱的德行。你给我钱，我替你办事儿，我们是平等的。你少给我来这套。你讲什么尊严？你给我滚！为了完成任务也好，为了泄愤也罢，他直接把红油漆泼了我满脸满身。我使出毕生的演技，哀嚎着下楼，狼狈不堪的样子把丈夫吓得手足无措。他十分害怕我这次会报警，那就会查出他和梁晓霞的事情。你想要什么？你说。我想要什么了？啊？我求求你了，不要再干了，都是我不好。你别这样好吗？啊！你这样我害怕。我做什么把你吓成这样了？我不就是爱你吗？你就是害怕我把你一切生活都给毁了是吧？我站在下面听着丈夫痛苦的哭泣声，我知道那不是悔恨，也不是反省，而是他害怕失去现在所拥有的一切。我只需要击碎他最后的希望，然后一切就能如我所愿。他知道我爸爸最疼爱的就是他的孙子，而为了摧毁他，我宁愿用自己的儿子做赌注。我让小保安假装绑架我的儿子，可他这次却当场拒绝了我，随后提出了他的条件，4000块额外再加上我。为了完成最后的计划，我想都没想就答应了他。随后他就藏起了我的儿子。小白不见了，我到处找都找不到他。得告诉爸爸他们。我害怕他们会怪你的，你就不能再做下去了。我故意提出爸爸一定会责怪他，
提醒他儿子是我爸爸的逆鳞。此刻他虽紧紧搂住我安慰，但我能感受到他压抑不住的愤怒。随后他像一头发狂的公牛一般去了梁晓霞的店里算账。我们要不要进去？那天你走了之后，我觉得我真应该替你好好想想，换成是谁发生了这么多事儿，肯定会觉得受不了。此刻梁晓霞的忏悔在郑重的眼里仿佛是讽刺和羞辱一般。抽烟不戴头盔乃是江湖大忌。随后郑重突然拿起烟缸狠狠地砸向昔日的爱人，直到女人那张漂亮的脸被砸烂，而梁晓霞挣扎着最后一丝力气，却还不忘紧紧地握着男人的手。此时的郑重仿佛明白了些什么，但是一切都已经晚了。光天化日之下杀人行凶，这个渣男毫无争议地得到了报应，而我也不用担心离婚之后要分他哪怕1毛钱。可接下来小保安的出现让我突然想起有些事情还没收尾，可事情的发展却逐渐走向失控。警察知道了我儿子失踪的事，我却无法对他们自圆其说，如今也只能再次求助于他。你能不能帮我把这件事情扛下来？我实在是没办法。那这次多少钱？你要多少我都给你。他这次并没有开口说要多少钱，而我却付出了远比金钱更沉重的代价。我拖着遍体鳞伤的身体挣扎着离开，随后拨通了匿名的报警电话，因为我就是要打他个措手不及。别过来！你们再往前走一步，我就抱着小孩跳下去！此刻在警察面前，我又变成了一个愿为孩子冒险的妈妈。我自告奋勇的要过去跟歹徒交涉，可我知道因为距离太远，警察根本就听不到我们之间的对话。我只是计划中的一个棋子，是吗？不是，是你自己闯进来的。我反问他，警察会不会相信一个生活条件优越的妈妈会联合一个月薪800的保安绑架自己的孩子？此时的刘奋斗彻底沉默，他知道这次在劫难逃，随后开出了他生命的价码。他最终开价10万块，他就会承担一切罪行，然后结束自己的生命。这保险箱的地址，把钱放进去就行。你走吧，千羽。千羽。最终他在众目睽睽之下从楼顶一跃而下，我转过头，脸上带着些许惊愕和可惜，但其实那都是演给周围的人看的。1个月后，我带着约定的10万块来到银行，用钥匙打开了他的保险箱，而里面整整齐齐地摆放着7000块，是我3次雇佣刘奋斗的报酬。他分文未动，也不知道是要留给谁。最终我做了一个所有有钱人都会做的事，那就是收起了我答应给的10万块，还顺便拿走了盒子里的7000。世上只有弱者才会遵守承诺，而强者永远看重的只有利益。